主料：冻豆腐一块，白菜600克，辅料：盐5克，高汤100毫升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准备材料：将冻豆腐切成长条，白菜切成小段。锅中放油，油热后倒入冻豆腐，接着下入白菜和高汤，烧煮片刻。起锅时放盐。烹饪技巧：挺简单的，没啥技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